正在路上行走的陈女士被逆行而来的外卖小哥撞个正着，就是骨折，脚腿一处，脚面三处，二三四。然而卧床一个月，无论是外卖小哥订餐平台，还是外卖小哥签约的劳务公司，都没有一个人联系陈女士。而原本就十分犹豫来到节目现场的外卖小哥，却在录制当天突然出现在演播室，并且带来了一个让全场大吃一惊的消息。平台把我的账户给拉黑了，就是现在好多事情我现在我都搞不明白了。搞不明白是什么意思？就是现在我登录 APP账号异常，劳动协议也提示要变更。当时跟自己的主管去沟通了吗？主管说你什么时候把交通事故处理完了再说。那这期间不能接单，不能工作。对。那他们没有说现在这个事儿怎么处理啊？没有，但是平台那边和劳务那边，他们都不出面，所以说我感觉他们就是这事也做的就是有点不太地道。所以到底签的什么合同？原来签的什么合同？变更之后是什么合同？你分得清吗？原来签的合同就是因为协议太过长了嘛，也就大概看了一下。然后现在变更的合同就是还可以看到，之前的合同已经没办法再看到了。我刚来北京只是一个月多一点点嘛，然后本身想尽快赚点钱，然后平台现在给我弄这个，我现在脑子里边更乱了。所以说本身我来这边就是一是给阿姨道歉，证明一下态度，二就是想协商一个跟阿姨这个我们之间处理的办法。阿姨刚才提出来一个50000块钱，因为刚才阿姨说了她也没想到后续有这么多的事情，她家里乱成一团，可能刚才你也听到了。你觉得这个50000块钱你怎么想？我对我来说特别困难。因为原来最早其实阿姨在医院提了一个方案，你当时没有同意，20000加上医疗费。因为我们这个全部都可以走保险流程嘛，嗯，保险公司要赔付这些东西的。我当时我们就是平台的负责人也跟我说，这事保险公司会管的，就是到时候走保险就行了。那你现在跟保险公司沟通过吗？保险公司我也找了，然后保险公司也就询问过我这个情况。保险公司那边就是说只要出具正规的那个发票，正规的比如说营养费的这些东西都可以进行理赔。那你为什么没有去找阿姨说，哎，阿姨你把那个医院的当时的那些报销住院的凭证你先给我个复印件，我去跟保险公司看一看怎么样，走个保险的报销流程啊？因为保险是一次性报销的，不可能分批报销。就像阿姨刚才说的，要整个治疗完成之后。对，但是目前可能阿姨对于这个未必能相信，因为一个多月过去了，好像没有任何人来管这个事儿。阿姨是不是也有这个担心啊？别我都治完了，最后谁都没管我，是吧？因为现在我都是自个儿自费的。您这个跟保险公司你是直接沟通的，还是你的主管沟通的呀？我跟保险公司也沟通了，就是当时我们负责人也跟保险公司沟通了，让保险公司也给我打电话了。保险公司那边也说了，他就是跟阿姨这边也沟通，然后跟阿姨这边具体怎么沟通的我就不太清楚。所以其实你今天也是带着问题来的。对，你对公司现在有什么想法吗？感觉就是我出完交通事故，公司既然知道我们骑手都是有保险的，他为什么又是要把我从平台就是给剔除掉这个问题，现在导致你的工作也无法正常进行。所以小伙子啊，一方面呢我是觉得可能这件事情对你来说也不容易，但是你犯错在前，对吧？我们说违反交通规则，特别是逆行然后又看手机导致阿姨受伤，无论如何你都做得不对。所以接下来我们两位律师啊也会就一些相关的法律问题来问问双方，我们看看这个事情怎么去解决。